嗨，来自各国各地朋友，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 Alan Lim。在我还没有服用李尊之前，我经常会咳嗽、伤风、感冒、发烧、便秘、头发干燥。在短短1个月半时间，让我改善这一切，头发也变柔软了。在这个疫情还没有结束之前，我天天都在喝。还有，我工作是巴士车长，天天要面对搭客，所以我天天都在喝，提高我免疫力，来预防这个怪病。非常感谢 DNG 有这样棒的产品，谢谢。